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 TikTok 要面对的烦恼或许比目前看到的还要多二，当然结果还是要靠市场和时间来证明。另外，现在美国的禁令悬而未决，抛开禁令只谈产品意义也不太大。美国如果出禁令，欧洲亲美的国家则很有可能会跟风，那么对于 TikTok 的打击将是巨大的。根据白金研究院数据， TikTok 2019年付费用户有很大一部分都来自美国、德国、英国、加拿大市场，所以禁令对于 TikTok 而言简直是一个定时炸弹，应该会分走 TikTok 不小的精力去面对这个不确定因素。 YouTube 的 Shorts 尚在萌芽期，但竞争力十足。2020年4月， YouTube 允许用户创建和上传类 TikTok 的15秒视频，官方把这项功能命名为 Short。 2020年5月， Facebook 推出了音乐短视频应用 Collab， 支持3位异地用户使用不同的乐器演奏同一首歌曲。两家应用有着差不多的大厂背景，一个背靠 YouTube， 一个背靠 Facebook， 差不多的上线时间，差不多的结果，除了上线当天几乎没有什么热度。说来也是奇怪， YouTube 近几年在社交领域的尝试频频失利， Facebook 继收购 WhatsApp 后再没有推出新的社交产品。外界对于两家大厂能够做出像样的短视频产品的期待值越来越低。在这时，两家公司纷纷踏出了自己在短视频的再次尝试之路。 Facebook 的 Collab 目前来看是针对音乐爱好者推出的小众短视频音乐 APP， 不具备很强的普适性，暂且不提。而 Shorts 目前仍处于测试阶段，仅对极少数用户开放，而且目前还没有任何新闻媒体报道过 Shorts 的相关功能和使用情况，所以没有办法从产品上比较二者的不同。但是从 YouTube 现有资源来看， YouTube 做短视频还是非常有优势的。印度应用不仅登上了印度榜首，还走向了沙特。印度封禁中国 TikTok、Viki 和 YouVideo 等头部短视频应用后，印度本土短视频应用如早有准备一般出现在了榜单上。根据不完全统计，目前印度 Google Play 非游戏应用下载榜单 Top 100中共有13款短视频应用，其中10款来自印度，8款是近期上线应用。根据 The Indian Express 报道，目前几款应用的下载量都迎来了井喷式增长。另外，目前位居印度 Google Play 免费榜第1和第3的 Raposo 和 Chingari 更是登上了阿联酋和沙特阿拉伯等中东国家下载榜前列。对于本土 APP 的支持也落实在了海外务工的印度人身上。据外媒统计，长居阿联酋的印度人约占阿联酋总人口的 28%， 将近300万人。印度人在沙特阿拉伯同样占据很大一个比例，所以禁令一出，虽然不在印度，却也义无反顾地选择了支持本土应用。根据 APPME 数据，两款应用出海的目标市场惊人的一致，中东和新加坡。要不是因为两款应用在 Google 备案的地址不同，笔者甚至以为二者来自同一家印度公司了。相较于 Raposo 在印度的绝对优势， Chingari 在海外的成绩要更好一些。根据 Times of India 的报道，6月28日 Chingari 的下载量约为250万，截至7月6日短短7天， Chingari 的下载量已经超过了1000万。除了舆论发酵的红利，应该还和应用本身的设计有一定关系。 Chingari 应用内分为视频、新闻、游戏区3个板块，新闻区对新闻类别进行了详细划分，分为体育、娱乐、城市、世界、科技、健康、旅行等等，基本满足用户日常关注需求。而且新闻源具备较强的可信度。以印度市场为例，新闻多来自 Google News、
Z News、Hind Desk and Time、Latest Lead 等可靠新闻媒体，丰富的游戏选择，赚钱的智力游戏。游戏区已经从最初仅含两款益智赚钱游戏，升级为涵盖200多款游戏的游戏集合区。游戏类别包括纸牌、麻将、射击、竞技、逃跑、消除、养成、装扮多多种类型游戏，而且会根据游戏类型自动选择横竖屏，男女老少皆宜，而且顺带出了变现方式。用户玩游戏时不需要跳转出 Chingari， 但是需要观看3秒钟的广告后方可开始。为了拉新和留存，产品内也设计了简单的网赚游戏，用户只需要在规定的时间内选出益智题的正确答案，或者选出系统指定字母数字，就可以赢得比赛，获得奖金。有些用户是为了赚钱，而有些用户则是为了挑战自己。再加上倒计时功能设置，又使用户更容易进入紧张氛围。其实对于绝大多数的印度本土短视频创企来说，取代中国 APP 技术对其来说是一道门槛，资本更是。由于短视频是一个需要前期做大规模后才能变现的产品，如果背后没有雄厚国际资本支持，很难坚持下来。在前期引入一些变现手段是可取的，但鉴于印度的数字广告发展现状和多产品竞争的态势，这些钱只能是杯水车薪。如果大量产品无序竞争，必然会拉高内耗。单从短视频产品完善度来讲， Chingari 远次于 TikTok 等中国出海短视频应用。虽然有用户在 Chingari 上发起话题，但是官方还没有构建好话题社区，也没有 Remix排行榜等功能。但不可否认的是， Chingari 作为一个极短视频、新闻、游戏于一体的多功能应用，确实可以吸引很多希望省内存、少麻烦的新兴市场用户。Reels 正深入欧洲， Chingari 在稳固印度的同时，又在向中东进攻。而此时TikTok 等中国应用正在面临隐私审查、印度等国家的抵制， TikTok 能否守住好不容易打下来的江山，在很大程度上已经不受自己把控。这也是中国互联网企业出海十多年来遇到的最大难题。